你只会画这一种小树吗？看完这个视频，学画简单又好看的小树。天蓝蓝，白云飘，背起小书包，花儿开，鸟儿叫，太阳公公笑，勤刷牙，勤洗澡，我是好宝。石头剪刀布，你输了总会哭，时间留不住我脸上的泥土，破旧运动裤，走过了多少路，你画的长颈鹿我拼命的守护，沙漏在记录岁月的颠覆，汗水滴滴答答，谁的眼里进了沙，你去哪里啦，什么时候回家。我最讨厌那些成天画画炫技的人了，每次都把画画得那么快，好像生怕我们学会一样，对吧？你就不能像这样一笔一画的画慢一点吗？然后一条简笔画的金鱼就画好了，一学就会，多简单！你看像我这种教学多好，对吧？一定要画那么快吗？好像生怕我们会学会一样。哦，对了，还有最后一步，最后我们拉出几只彩铅啊，给它稍微的三年级说画出体积区分，明暗刻画原理，再处理一下细节就 OK 了。没错，其实我也很怕你们学会的。我一路看过千山和万水，我的脚踏遍天南和地北，至少我是风水我都无所谓，路边的多蔷薇，邂逅的纯粹，忘掉了手机，管他谁是谁，不要去理会是谁也非非，尽量做到天心小宝贝。天心小宝贝，天心小宝贝，哎。